除了裁剪工具、描绘尺寸工具，还有固定用的工具外，还有一些其他的工具。我们现在来介绍其他也是我们常常会使用到的工具。这个是大理石的石枕，那它主要的功能就是主要的功能是第一个可以固定布料，避免滑动。那第二个就是在使用熨斗后，可以尽快将上面的温度给推散。接下来这个是比较特别的磁性针台，那大家可以看到上面是有珠针的，它是有磁性可以吸附珠针。那它背面的话，这边是铁做的设计，可以像旁边的这个大理石石针一样，您可以用来压布料，那或者是说你使用熨斗之后，上面有热度，你可以快速的用这个将温度推散。那接下来是手缝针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2款手缝针，那一个是我们一般常见的这一种，大家最常使用的手缝针，那另外一个这个是盲缝，也就是比较特殊的。那我们现在讲这个就是像我们一般常常使用的，就是我们必须要比较耗眼力一点，然后直接将线穿过去的。那另外一种，这种是它很特别的设计是，你可以看到这边它上面是有一个设计，那你可以将线直接向上用力压下去，那线就可以直接穿入。下一个是卷尺。就是布尺的一种，那它只是做有卷尺的设计，那使用起来会比较方便，收纳也比较方便，可以不用担心说，比如说我们一般布尺这样收纳，比如说折起来的时候放在包包里面，可能会不小心被我们其他的可能针啊，或者是小剪刀上面不小心可能割破，或者是或者是被我们的圆珠笔画到，那会有脏污之类的。那收起来的话，它非常的轻巧。那也非常的好收纳，也不用担心说你的布尺很快就不能使用了。那再来这个是滚边器，那就是可以快速制作我们的滚条压边。那它有分非常多种尺寸，大家可以选择自己适合的尺寸。那再来是骨笔，大家可以看到骨笔有2种，那2种是有不同功用的。这个比较特别的，长得形状比较特别的，它这边有一个弧度，那它这是主要可以让你就是压缝份，比如说你有车好了，你想要把那个布摊平，你可以使用这个部分把它做压平的动作。那这个最独特的设计是它这边有个圆弧的设计。如果我们要压的地方，它是有一个弧度的，你可以直接使用这个圆弧的地方，直接这样压，可以很轻松的压出一个你喜欢的弧度。那接下来最后一个是我们的熨斗，接下来这个是工业用蒸汽式熨斗。那工业用蒸汽式熨斗，它烫起来会比家庭式电熨斗烫起来的布料会看起来更加的平整，而且服帖。那如果说你是常常会使用到布衬的人，会建议你购买工业式的蒸汽式熨斗，那你烫起来的布衬会更加服帖而且漂亮。